来到花莲凤林客家移民村，这里的客家人大多是日据时代来自新竹及苗栗地区的乡亲。当初为了大量客家移民所设立的派出所，已经走过100年风霜。那这个警察派出所在当时来讲，是维持治安和维持卫生非常重要的地方。光复以后使用过一段时间，后来荒废了。那最近地方有心人士就发动开始整修。老派出所褪去了过往神秘让人敬畏的面纱，现在每个人都可以在这里即兴演出。你们犯了什么罪？没有。坦白从宽，抗拒从严哦。什么罪？应该都有罪。抓起来。通通都有罪，来跟我到监狱去。通通关起来，通通关起来。来，现在上手铐。不要啦，那当警察。走进拘留所，虽然是关犯人的地方，仿佛还是能看到以前那个纯真年代。犯罪了以后，大概就要暂时关在这里。你看这里都没有铁窗这样，所以以前犯人很乖，还要请家里的人送饭来吃哎。假如家里的人没有送饭来吃，你就没有饭可以吃。和派出所一墙之隔是从前的警眷宿舍，现在挂满和服，让游客回味日据时代的岁月风情。变身后的老派出所用轻松活泼的姿态，让后人了解客家人2次移民的艰辛故事。上课喽！挨董敬总，挨董敬总，挨董敬总。